赚的，真的，确实蛮对，就直接敲，就是替我们团队感到，这个就是他对方是就正手或者推，蛮难过的，确实替我们红队真的感到蛮辛苦的，我们就只是在赛场上可能表现。最后没有得到胜利，然后也不够团结，但其实真的很替他们感到受委屈。大家都在想要怎样才能让自己变得更好，很心疼大家啦。但还是希望大家可以多用鼓励的声音，这样我们接下来的赛事才会更有动力一些。我们还是会接受大家的声音，但我们真的很努力了。认真的队友，才录第一集，然后他就已经哭了。没有想到他这么快就哭了，他被自己吓到，他也被整个蓝队吓到。大家一起在拼命的样子，我想要用我的全心全意来告诉他们，机会还很大。他可以快速的融入到我们这个团队，我觉得非常棒。他是一个非常认真的队友，才录第一集，然后他就已经哭了，超兴奋，完全二话不说就是我要。在比赛的时候，他会跟他平常的时候不一样。我没有想到他这么快就哭了，他被自己吓到，他也被整个蓝队吓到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何浩晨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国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郭书瑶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李一杰。一直觉得处女座跟水瓶座应该蛮不合的。真的吗？对对对，可是我看什么看？快停啊！